的雪，燃起的锋芒，划过黑夜，如繁星闪亮。故事的开始，像孤独的雾，无法停止，却欲盖弥彰。风在嘶吼，浸湿我的灵魂。请带我走，划破四季的沉默。Everything will say。还不撒口，没错。今儿怎么咬？不行咬，而且凶残，一咬上就不撒口。那你今天怎么不咬人耳朵呢？肯定是因为没有喝多呗。喝酒，我今天仗着没喝好，喝一顿，干杯！大宇，我还要再跟你喝呢。唐大，你已经不行了，你已经醉了。我们都是好朋友。哎，幺，大宇哥给你穿上衣服，别冻着了。哎，啊，真的能接我了？嗯，我回家了。咱把衣服穿上。我先回去了。你等会儿。你等会儿。哎，幺，把衣服穿啊。大宇哥背你们回家。哎，哎呦，来，哎呦，慢点啊，别摔着了。那彭泽呢？他被他们家司机接回去了。没事，大宇哥背你回家。哎。哎，薛少，薛少，咱们回家吧。用不着你管，我知道回去的路。那个，我小时候就老背他，他喜欢我背他呢。这谁啊？这是？这是我们家司机，你别管他了。大宇哥背你回家。嗯。有车不坐，偏要背着。哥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觉得是你爷们就无所谓，在夏瑶身上一切都得推翻，不光要防着女的，男的也得防。夏瑶可是男女通杀，所以啊，仅凭我一个人的力量哪能顾得过来呀、啊？
哥，你可一定要帮帮我。我打不过他，咋办？前辈泰森，给我们启示，打不过就咬牙耳朵。不行，我不能把他放下。我们四五年没见，就是胳膊断了，也得把他背回家。到了。呀，今儿个人就跟哥睡，哥。不是，你谁啊？你把我背上来，你还问我？你怎么跑我背上来了？我还想问你呢。真倒霉，啊。合着我累死累活的背了你的，求你背我了。我在路上走的好好的，让你丫给背这儿来，我还觉得亏。别生你了，赶紧走。哎，这三更半夜的，我打车到家都几点了，还睡不睡觉了？我管你睡不睡呢，你别在我家待着就行。哎呀，黑灯瞎火的，往哪儿走？我来告诉你。你从我家出去左拐上大路，我不知道。这是王治水。你叫王治水啊？郑师爷。那你可算栽在我手里边了。怎么着？我叫大宇。出来。出去了！哎，你走不走？走不走？我说大哥，你也太没人情味了。你们家这么大，我随便找地儿就能眯去，能碍您多大事儿啊？我不习惯别人睡我家。那你本来要背的那个人呢？你要是不打算留他在你这儿过夜，你干嘛把我背这儿来啊？他是个例外。那你也把我当个例外。你有什么资格当那个例外？就凭咱这名字呀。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上辈子的五百次回头看，才能换来这辈子一次碰面。那是上辈的五百次回眸，换今生的一次擦肩而过。对对对，还不是碰面，就是擦肩而过，等于没看见一样。就咱俩这缘分，喝醉酒背错人都能背个和自个儿名字凑成一对的。上辈子不还得把脖子转歪了呀？你少给我贫！现在麻溜的给我走人，走！哎，叔，还给我嘴贫呢是吗？这个，大禹治水，大禹治水，能不治水谁知道你是大禹啊？就算不治水，我他妈也是个皇帝老子，出去！啊，皇帝老子更得关心天下百姓才会生啊！你给我出去！
行，要你丫在这睡行了吧？睡客厅。我一个人睡外面害怕。给你丫脸了是吧？你敢上来一个试试？也不知道那个小混混走了没。总算来个活的，哎，走走走。看什么呢？我看看你的耳朵有没有被我咬坏。你什么时候咬过我耳朵了？昨天晚上喝酒，我模模糊糊记得我咬了你的耳朵，貌似劲儿还不小。今儿早上醒来的时候，这嘴里还有股腥味儿，我以为把你的耳朵咬出血来了，就赶紧过来看看。没啊，我这耳朵没什么感觉啊。要真让你给咬了，不残也得掉块肉吧？那我咬的是谁呀？我记得昨天晚上是你把我背回家的，在半路上。你可别提昨天晚上事儿了，昨天晚上我背的压根就不是你。不可能，不是你背的我，那谁把我送回家的？我清清楚楚记得，是你把我从包厢里面背出来的，对吧？我记得我背的也是你啊，我辛辛苦苦背到家，往床上一放，换了一个人。啥意思？还能有这种事儿？不会事先盯上你了吧？不可能吧！我刚回北京没两天，他一偷东西的小混混，哪有那男的？他这叫王治水。废话，你身份证我都看了。哎，你笑什么呀？别闹！不是你背的我，那到底是谁把我背回家的呀？哎，不会是彭泽吧？不对呀，他比咱俩先走的呀。我明明记得我咬了一个人的耳朵，那种感觉啊，特真实。
兴许是你做梦了吧？就您这牙口，要真给咬一口，早找你拼命来了。但愿吧。哎，你家失窃数额巨大，需不需要立案侦查？甭立案了，丢不起这人。你要是有时间，私下帮我调查调查，非把这小子给我逮出来。哎，明儿是周末，陪哥们出去兜一圈。我报了一个短期保镖特训班，明天啊得过去训练。保镖特训班？你还想当保镖啊？不是，那个特训班没有明确针对性，我看中的是特种侦察技术和反恐训练课程，还有一些追踪、抓捕、防爆，特刺激。哎，那我陪你一块去吧。你跟我一块去干嘛？不干嘛，我就是想陪你多待一会儿。你们第一次见面，它像只发光的蝴蝶，你无法不看它的脸，却又怕被它发现。你有着渴望被爱，却又无比骄傲的心，所以你暗自祈祷它能够向你靠近。然后你彻夜兴奋的不能睡去。 You got love sick, It's love sick, Oh love sick, My dear, 如果爱情是一种让人眩晕幸福的病，开始了，可不可以就不